广东、福建的年度暴雨连续剧，今年不仅准时开播，还直接进入加长高强度模式。3月27日晚，福建龙岩上杭县的天气变化几乎可以写进教材。白天还是闷热平静，空气里甚至带着一点正常生活的错觉。到了晚上，天色突然压低，乌云堆积，雷声一响，节奏瞬间拉满。12级大风夹着暴雨横扫而来，没有铺垫，没有过渡，直接进入最猛烈的段落。大树被连根拔起，横倒在道路中央，停在路边的车辆被直接砸中，车顶变形，玻璃碎裂，护栏被撞歪，路牌倾斜，街道被断枝和杂物覆盖。刚刚还正常运行的一切，在短短时间内被彻底打乱。风雨过后，现场更显得真实，路面湿滑，积水未退，灯光照在满地残枝上，空气里还带着潮湿和混乱的味道。那种感觉很直观，不需要解释，就知道刚才的风有多狠。但最让人无奈的不是这场风雨本身，而是这种场景已经变得过于熟悉，每年都有，每年都说，每年都重演。气象上的解释一直很清楚，对流能量增强，大气不稳定，强对流天气更容易发展，而且强度更大。这些结论没有问题，也越来越精准，但现实层面的结果也同样稳定。天气来得更快，变化更猛，留给人的反应时间更少，于是一个循环逐渐固定下来。预警发布，大家看到心里记一下，然后继续原本的安排。天气突然变化，风雨一到，所有人开始临时应对。混乱出现，交通受阻，树木倒伏，积水扩散。风雨过去，各部门连夜清理，恢复秩序，城市看似恢复正常，然后等待下一次。这个过程没有偏差，几乎每一步都在重复。广东的情况也完全同步，广州、阳江、惠州等地同样经历了这种快速切换。暴雨来临前，天气甚至还不错，很多人没有任何紧张感。没过多久，天空突然变暗，云层压低，风开始加速，随后就是一场没有缓冲的强降雨，街道很快积水，排水系统进入高负荷状态，有些区域依然保持着一贯的表现，该积水的地方照常积，该通行困难的路段依旧困难，车辆在水中缓慢前行，行人临时躲避，这些画面几乎成了固定镜头。更值得一提的是这种天气的时间选择，它很少出现在完全空闲的时段，而是经常落在下班时间、夜间出行，或者人流最集中的节点。看起来像随机，但对体验来说却异常集中。从个人角度看，所谓防范其实有一定限度，可以提前收衣服，可以关好门窗，可以避免把车停在树下。但当风力达到一定程度，当降雨强度在短时间内集中释放，很多情况已经不在个人控制范围内。这也是为什么每次事件之后总会看到类似的画面，有人庆幸没有受伤，有人检查损失，有人清理现场。城市在短时间内恢复表面秩序，但经历过的人会清楚，那种突发的冲击并没有那么容易被忽略。这种强对流天气最明显的特点是它的不稳定性和不连续性，平静和剧烈之间几乎没有过渡，日常和混乱之间切换极快。也正因为如此，即使有预警，也很难完全转化为实际的准备。随着季节继续推进，华南地区正一步步进入更典型的强对流活跃期，气温升高，空气湿度增加，大气能量不断积累，看似平静的天空，其实早已在酝酿下一场突发变化。这也意味着，类似的狂风暴雨不再只是偶尔出现的插曲，而是逐渐演变成阶段性的常态。出现的频率可能更高，爆发的强度可能更猛，波及的范围也可能一次比一次更广。从结果来看，这早已不是某一次单独的异常事件，而是一种正在被不断重复的天气模式。每一次看似突发，其实都有迹可循，只不过节奏越来越快，留给人的适应时间却越来越少。过去可能一年遇到几次的情况，如今正在变成隔一段时间就会重演的场景，让人从最初的惊讶慢慢变成习惯，
再到一种无奈的接受。这种变化带来的影响，不只是当下的混乱，还有一种长期的心理疲惫。人们开始下意识关注天气，却又很难真正提前应对。预警越来越多，信息越来越及时，但面对这种来得急去得快的强对流天气，很多准备显得有限。久而久之，提醒变成背景，风险却没有真正降低。哦，我看那个人，你看那个人的地板上去了。我靠，那个人你看真的要吹走了。人都吹走。有哪回事啊？我的天哪，好大的雨啊！Oh my god！ 这个雨你看呀，这么远，哎呦，哇，什么都倒了，车全部倒了，你看，吓不吓？完蛋了，姐姐完蛋了！你看车都全部倒了，不得了喽！广东下冰雹了。看到没有？下冰雹了。冰雹啊！我等下摩托都吹走了。下面的人横着都飞掉，我靠，这我不敢上面坐。这人位置先霸了，等下没了。哎，现在还好，一下子就缓下来了。我那电动车，你看吹走了多少？我靠，这打台风吧，不是下雨吧？可怕。棒棒响，下雨天了怎么办？我好想你。哇，这风，哎呦，又打雷。你看还有人散步的，你看淋死的。还有冰雹啊！